请听苏联诗人伊萨耶夫的诗《献给妻》。献给你，献给你，连同夜莺，连同骤雨，用说不完的语言，用语言中道不尽的情意，它印在我的记忆中，它藏在这儿，藏在我的心底，只献给你一人，为了我们的九月天和第一个五月的名利，为了我们的儿女。至于我常常沉默，请你不必介意，更不要目光悲戚。喏，过来，我的好伙伴。喏，请你笑一笑，我是浪尖上的山板，你是我的河岸，将我拥抱。河岸长于一生，我们都在一道，任何其他河流我都不需要。